同时啊 ，Kaskin 开始搭建社群。以 Facebook 为例 ，Kaskin 的社群不仅多，而且跨地区，最重要的是非常的活跃。活跃的社区氛围可是每一个 D2C 品牌可望而不可及的目标。之后啊 ，Kaskin 选择了和红人合作，进一步扩大自己的品牌影响力。但是相对于其他的出海品牌，它的红人营销呢又有所不同。比如长期合作淡化推广痕迹 ，Mike Lauren 是一位长期活跃在 Instagram 的调者。Kaskin 跟他的合作啊，并没有限于1、2个贴的推广，而是以标签 #Kaskin 的形式出现在他的日常贴文中，潜移默化地影响着粉丝们的购买决策。红人营销不仅帮助了 Kaskin 度过了最艰难的初创期，还在后续的发展过程中成为了品牌的重要流量入口。中国已经是全球最大的渔具生产地了，但是世界一流的产量并没有培养出世界一流的品牌。希望有更多的国产渔具品牌能够走出国门，取得好成绩。